中国历史上最黑暗的一页。 外军之将还敢负隅顽抗，宁为玉碎，不为马权。 顺我者昌，逆我者亡。 少年，武功又不错，应该可以闯一番大的。
为一个已亡之国牺牲，未免太可惜了。正所谓识时务者为俊杰，你是个杰出人才，在我国挂帅，你会有无限的前途。男儿大丈夫，哪个不想建功立业？是生是死，是荣是辱，完全由你自己决定。我再问你。 公主的那只玉箫放在哪里？什么？玉箫？不错，一只可得天下财富的玉箫。孩儿，你快拿着这只玉箫，去打开宝藏，召唤。 为我复国，替我报仇！为我复国，替我报仇！父王，父王，公主，有我守着。 你放心休息吧，那柳将军呢？他现在怎么样了？万一将军有什么事情，我看我们还是回去找他吧。公主，顾不了这么多了，我们不可以再回去了。大局为重，翻过这个山头，我们很快就可以到达终南山谷，到时候找到战神将军，我们就复国有望了。
九剑惊天地泣鬼神，练剑一定要绝情绝义。练独孤九剑要用童男童女的血祭剑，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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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杀！夏侯，你太令姑姑失望。这么多年来，我时刻都在教导你，一定要复国，千万不能忘记亡国之辱。你一定要收复河山。姑姑，难道你生活的不好吗？这么多年都安安乐乐，为什么一定要……住口！我们夏侯国有千万的河山，有千万的子民，怎么可能躲在小山谷里而扫本忘众？你千万不能忘记，一定要复国，一定要复国！为什么上一代责任一定要我们承担？一定要我杀人？你是夏侯的太子，就不能推卸复国的使命，去练独孤九剑。你不练，他们就会死在你面前。太子练剑，太子练剑，太子练剑。太子不练剑，就先杀了我们吧。我不练剑，也不杀人。太子请练剑，太子请练剑。我不练剑，杀了我吧！我不杀人。我是你的亲姑姑，我是你唯一的亲人，也是我在战乱中亲自把你养大的。我鞭打你，逼你练剑，你以为我心里舒服吗？谁逼我鞭打你？是灭我国家的敌人，他们杀我百姓，横尸遍野，血流成河，手段何其残酷。我们的好和珅就这样白白葬送。你看，姑姑，你父亲和母亲不止被残杀，还被曝尸荒野，简直是惨不忍睹。这个仇怎能不报？大好河山怎么能不光复？这一切都寄托在你身上，你怎么可以不快点练成独孤九剑？夏侯太子，国仇家恨，百姓的希望，你不能够忘记，你要振作，你要坚强，你要练剑。
他们已经走了，你不用怕，出来吧。喂，这位兄弟，我没有恶意啊，你是外面来的，告诉我为什么来啊？我在跟你说话，你到底有没有听见？哎，你别走啊，你是外来的，被他们抓住你就没命了。喂，别跑！哎呀，我叫你别跑，有危险，你知不知道？放手！哎，回来！喂，小兄弟，回来！跑那边很危险啊。我告诉你很危险吧。有蛇。姑娘，别害怕，你刚才是被毒蛇咬了，来，我帮你把毒吸出来啊。脱。姑娘，你别怕，刚才你被毒蛇咬了，我已经帮你把毒吸出来了，待会儿就没事了。哦，那真谢谢你了。不用客气。不过你好了之后得把外面的事情说给我听，因为我很想知道外面的天地是怎么样的。你从来没有出去过？没有，我从小就是在这个夏侯谷长大的，大部分时间在这里度过，陪我的只有这些鸽子，这就是我天地。哦，你没有亲人啊？我只有一个姑姑。大去。啊，你的衣服都湿了，这样很容易受凉的。哎，姑娘，换件衣裳吧。哦，我先出去。有人说你弄了个人进来，把他藏在哪儿了？我没有。没有？
人呢？把他叫出来。呀！你是什么人？是不是奸细？说！姑姑，姑姑，千万你千万不要伤害他，他不是坏人。好，我说是不是？我不客气。老规矩，一如往例，闯夏侯国之私。别伤害他姑姑。果然有奸细。再争取。是不是找他？公，我不管你是不是奸细，总之你马上走，不然的话姑姑对你们不利。那你呢？你们不要管我了。我们走，后会有期。公主，你还在担心夏侯谷里面那个小子是不是他救了你？君雄，君雄。国师把我吊了三天三夜，我千辛万苦才从他手里逃出来，已经三天三夜没吃东西了。我受尽凌辱，宁死不屈，没有忘记我是晋国大将军，要保护公主，光复国邦。公主，柳将军，你不要这样，快起来。你把玉箫丢了？玉箫没有啊。那我看错了。水滔滔波浪翻，天地一眼望无边，你能替我把玉箫拿来，以后的荣华富贵你将受之不尽。玉箫是假的，哼，真的玉箫是不怕火的，你受骗了。
你为什么出卖公主？我没有。太卑鄙了，身为将军卖主求荣。我没有，我是为了公主好。我们要复国，收复河山，首先就要保住我们的性命。燕国师的武功深不可测，人死了那又怎么复国？贪生怕死？我没有，我浴血沙场，从不贪生怕死，只不过我不想生灵涂炭。国师答应不杀公主，还封邑赏爵，保证她受国民朝拜。公主三思，这是一个保存性命再图复国的好机会。柳君兄，你不要花言巧语，我宁为玉碎不为瓦全，我宁愿一死也不会臣服燕国师。今天你为了名利和权位使夫妻反目，我爹抚养你成人，教你武功，还把我许配给你，嘱咐我们夫妻要精忠报国。你今天去忘恩负义，贬节卖主，现在我们画地为界，夫妻恩断义绝。就是这只玉箫。玉箫的秘诀是庆应俗世流，纷争何时休，谁能破名利，太虚任遨游。君兄就是为了名利而辩解？人心难测，你也不要太难过和自责。凭这只玉箫，你可以找到一个比美天下财富的宝藏，到时候我们就可以光复国邦了。末将誓死追随公主。小青，虽然我们分属主仆，但是你一直在我身边保佑我，我们情同姐妹，今后我们就以姐妹相称，生死与共。多谢公主。你还叫我公主，该叫我姐姐了。我到前面的小溪弄点水给你喝。喜欢他是吗？姑姑就了了你这个心愿。趁我还没有改变主意之前，他是你的，到时候别后悔。姑姑，
走，我带你走。哎，你。你可以走了，姑娘，你快走吧。你们耍什么阴谋啊？一个要抓我，一个要我走。姑娘，我们没有阴谋。我你们想怎么样？我不知道怎么说。我承认我喜欢你，但就是因为你喜欢我，所以你姑姑才抓我回来。不是，我绝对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只是怕姑姑伤害你，所以我就这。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向你解释。刚才你说你没有出过这个谷，现在你又说你没有跟其他女孩子讲过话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姑娘，实不相瞒，我是夏侯王国的太子。你到底是什么人呢？我是。你认为我是什么人？昨天在谷里面的女将军，那么一定是。那个是我妹妹，她叫赛小青，我叫赛小玲。如果照你这么说，那我们现在就是敌人。你不是要杀进我们光复国邦吗？我根本就没有选择的余地。谁叫我一生下来就是太子呢？上天为我安排了一个我不情愿的使命。哼，你笑什么？现在我完全相信你没有离开过这里，因为你根本不知道你所谓的敌国已经被灭亡了。想不到我们同是天涯沦落人。早已经是山野村夫，战神永远是战神，高人自然知道天下事。我们的山河已经被人霸占了，日出自然有日落，花开岂能无花谢？公主已经被人捉去了，请战神相助。如果战神不肯相助，我只有以死殉国。你还为你的国家忧心？亡国之耻，对我来说是上一代的事。
我真的要走了。真的要走？真的。我有很多事情要做，我已经没有太多时间了。你去哪儿呢？我……那么，我跟你一块儿去。不行啊。为什么？我有生以来只有你这个朋友，我们为什么不能在一起呢？我为什么不能帮你呢？你说啊。你有你的使命，我有我要做的事，我们总之会分开的。难道你真舍得离开我这个朋友？我知道你有难言之隐，你应该告诉我，我一定会帮你的。还没到该告诉你的时候。那我宁愿不知道。现在兵荒马乱的，你一个女孩子出去很危险。这样吧，我不管你同不同意，我一定要跟你一块儿去，因为我们是朋友。对吗？嗯。我知道你一定有什么事情瞒着我。你怎么知道？不管你有什么事情要做，做完一定要回来。我要办的事情很复杂，有什么结果我自己也不知道。能回来，我一定回来。也许我们永远都不会再见面。我会等你回来的，你一定会回来的，我等着你。青山倒影，绿水明，水流千转山不移。山看水，这样迷离，因为世上有个你。你像玉树临风里，浓情遮满我心底。夕起望，两情相依，永生永世不分离。一片落花我不理，谁能留住春归？山隔断你身影，为夏侯太子，我把这只玉箫送给你，希望它能够帮你光复国邦，以偿父王涂炭生灵所欠的孽债。我们有缘来日再见。清音俗世流，纷争何时休？谁能破名利，太虚任遨游。
小玲，小玲，账目，账目。回来的那个女人，原来真的是晋国奸细，还带人来屠杀我们的族人。我时常教导你，千万不能妇人之仁。你看看，现在终于带来了灭族之祸。夏侯太子，来人了，去护着太子。国君，你不是已经变成化石了吗？我先把你这个妖人击碎，让你化成石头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呀呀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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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时不见，宫里进步了这么多。战神将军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公主，老臣救驾来迟，令公主受惊，请公主原谅。战神叔叔，你来了就好。公主，你是什么公主？休得对公主无礼！你是不是灭我夏侯国的晋国公主？说呀，快说！你不敢说。为什么不回答我？你说啊！太子，就是这女人带人杀了我的兄弟，我要为我的兄弟报仇。休得无礼！啊！大爷！啊！大爷！啊！太子！
生，你要替我报仇。娘，为什么要欺骗我？为什么要把我们赶尽杀绝？说，为什么上一代的征分要我们来承担？对不起你，我对不起我的子民。姑姑，你杀了我吧！我不是要杀你。我是想让你清醒一下，夏侯太子，你不能够再执迷不悟了。夏侯的敌人在进攻了，我们的子民被赶尽杀绝。我问你，你能逃避吗？你能一死了之吗？你没脸见我，没脸见你的子民，更没有脸见你死去的父王。你看看，夏侯谷本来是我们唯一的生存之地，可是现在却被敌人尽毁。跟我们朝夕生活的知己现在被残杀，你忍心我们的子民在流血吗？那个女人是你最大的敌人，现在你唯一的出路就是要练成独孤九剑，杀妖女，光复国邦。我没事，不过你们千万不要把我失去武功的事讲出去，否则将会对公主不利。有人，河州节度使之命，恭迎公主。
河州节度使德康叩见公主。德康，平身。谢公主。战神，你终于重披战袍，公主，这下我们复国有望了。比起你的忠贞，我差得远了。柳军雄，公主一路辛苦，请先回营地吧。戴罪，叩见公主。公主，外敌攻营之时，老臣身处边关，未能及时带兵进京，已令国破家亡，先帝驾崩。老臣就是万死也难辞其咎。当我惊闻先帝驾崩，立刻领兵赶赴京城，并命全军戴孝。向天遥祭先帝在天之灵。公主，老臣今日在您面前向天发誓，我发誓拥戴公主，光复国邦，不惜赴汤蹈火，就算战死沙场也在所不辞，以报先帝知遇之恩，告慰其在天之灵。拥戴公主，光复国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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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拥戴公主。公主，嗯，你是不是又想起那个夏侯了？燕宁君残杀了他的族人，又要杀我。其实，都为了这只玉箫。清音俗世流，纷争几时休？谁能破名利，太虚任遨游。为了钱财权位，忘情忘义，连真心相爱的人都反目成仇，至死方休。财迷心窍，利欲熏心，柳君雄就是因为这样才和我恩断义绝。叩见公主，柳将军想求见公主，希望戴罪立功。罪臣叩见公主，望公主赦臣之罪。柳君雄愿拥戴公主，光复国邦，战死沙场，死而无憾。自从柳将军投靠老臣之后，对往事悔恨非常，望公主宽恕。算了，往事已过，两位平身。谢公主。谢谢公主。
你的将军夫人在那儿呢，还不快点向她赔个不是？是，小青。我可没原谅你。小青，禀公主，老臣有一件事想和公主商量。德康，你进来吧。是。公主，想当年，老夫只是一个官夫，一个卑贱低下的菜农。有幸得到先帝之谕，随先帝南征北战，赴主立功，被封为了节度使。一想起先帝，我就禁不住老泪纵横，彻夜不眠。再想起如今山河破碎，国耻未雪，公主孤立无援，就更激起了我复国的壮志。德康，你不是说有事要跟我商量吗？常言道，三军未动，粮草先行。老臣认为，公主应该立刻打开宝藏，犒赏三军，同时招兵买马，自然就能够复国了。小青，小青，小青，你真的不肯原谅我？不要拉着我！小青，我已经真心悔过了。放手啊！你一点都不念我们这么多年的夫妻之情吗？如果你真的不肯原谅我，那我就死在你面前。关于宝藏的事，是柳将军对你说的吧？没错，公主。俗话说，财不可露眼。你把玉箫交给老臣，让老臣去打开宝藏。啊，公主啊，机不可失，时不再来呀。现在我们三军上下都因先帝的驾崩而悲愤异常，沙场上定永不可挡，正是光复国邦的好机会。快把玉箫交给老臣吧。不然，失去了这个良机，公主您定会悔恨终身的。啊，还有，老臣也知道公主不会武功，如果你身边留着这个秘密，非常危险，会惹来杀身之祸。这个风险不如就让我来承担。公主，你快把玉箫交给我吧。德康，有我在这儿，什么时候轮到你承担？哈。老臣只是爱国心切，怕痛失良机而已。德康，你果然忠贞，处处都为公主着想。哼，精忠报国乃是男儿本色，就连你这个超凡隐逸、不求名利的战神，也出山共赴国难。我辈深受先帝之恩，就更加义不容辞了。公主，有我郭某一天，就算历尽千险也不怕。哦，那是，当然，当然。不是说战神出鬼神惊吗？公主，老臣告退了。不是有事要跟我说吗？我要戴罪立功。小青，叫公主小心德康。哦。他表面一套，内心一套。他这次来
是为了公主的玉箫。哦，公主带着玉箫是很危险的，依我看呢，玉箫最好由你来保管，你的武功高强，玉箫在你那儿比较安全，公主也可免杀身之祸。哦，果然想得周到，我得到玉箫之后又该怎么样呢？此事不能张扬，我们两个秘密去开宝藏，帮公主光复国邦。我才不上你的当呢。什么意思？哼，其实你叫我跟你去开宝藏，目的就是找到之后杀死我，然后独吞宝藏。我怎么会杀你呢？你是为宝藏而来，死不悔改。小青，你进行的怎么样？又泡汤了。这个人是最大的绊脚石，看来我们要踢开他才行。星稀清风徐徐，有战神赏光，举杯畅欢，实乃人生一大快事。并非你的盛情难却，只是我不喝一杯你又怎么能放心呢？战神多年不见，豪气依然。战神，你是开国的功臣，对故国的情怀定是念念不忘，如今我们是共赴国难，一起誓死报国，如果老夫有什么疏漏之处，要请你多多包涵。来，让咱们杯酒释前嫌，一笑解恩仇，请。这杯酒的分量不轻啊。好，我先干为敬。快点给战神斟酒。战神，你和我们一起拥公主赴国邦，老夫现在敬你一杯。德康，贼，未免笑得太早了，笑的应该是我而不是你。你这笨蛋，你知不知道你现在已经危在旦夕，身陷绝境了？为臣不忠，为夫不义，厚颜无耻，你这个奸贼，愚蠢的被天下人耻笑。简直放屁！哼，
你以为一杯毒酒就可以得到宝藏了吗？呵呵，果然高人，你早知酒中有毒，我不喝这杯毒酒又怎么能令你们抱憾终生呢？令我们抱憾终生？玉箫虽然在公主手里，但是秘密只有我一个人知道，我毒发一死，秘密就跟着我长埋地下。德康，你用阴谋来算计我，去将宝藏埋葬，你根本估计不到，你自己已经把宝藏毁灭。快，现在还不能让他死，快用内功把他的毒逼出来。哎，慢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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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几乎上了你的当了。其实你根本就不知道玉箫的秘密，你是想用移花接木的诡计让我信以为真，以后再不用逼公主找宝藏了，是不是？哼哼，因为宝藏的秘密只有我和先帝知道，表面上我是看透名利归隐山林，实际上我是逃避先帝。如果我死了，玉箫的秘密也就没有人会知道了。不能让他死！快拦着他！战神将军，战神叔叔，战神将军，叔叔，你怎么了，战神将军？啊！公主怎么来了？战神将军，叔叔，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是我找你出山，箫，是我害了你，战神将军。哎，糟了，他会不会把玉箫的秘密告诉公主？猎狗终须山上丧，将军难免，朕前往。战神，战神将军，战神将军，战神叔叔，战神将军，玉箫在哪儿？快把玉箫交给我！快点把玉箫交给我！战神临死的时候已经把玉箫的秘密告诉我了，公主。现在只有我知道玉箫的秘密了，马上把玉箫交给我！快点！天诛地灭，你找死！怎么是张白纸啊？箫里有毒，长安公主，你竟然用假箫来暗算我！你。站住！玉箫是假的，把真的给我！死到临头，你还执迷不悟！你给我滚开！呀！
星。郡主，郡主，郡主，郡主。战神真是料事如神，想不到区区一只玉箫就可以看清人性全部的丑恶。小青，独孤九世，风火雷电云雾双雪天。九剑归一。为了光复国邦，为了先帝，为了死去的子民，一定要练成独孤九剑。好，要练成独孤九剑，一定要无情无义，一定要绝人绝此，一定要杀一个至邪至恶的人，一个至亲至情的人，杀杀杀杀！清音俗世流，纷争何时休，谁能破名利，太虚任遨游。想不到父王临终留下玉箫的秘密如此深奥，没有一个人过得了名利这一关。公主，大军已经解散了，不如你就去找夏侯太子吧，看来他情系于你，你可以跟他一起隐逸山林呢。侯爷，唐安公主，快把玉箫拿出来！玉箫和战神一起埋在地下，有本事去拿吧！战神，
这个女人交给我。人。
权力的独孤九剑，一只可得天下财富的玉箫，清印俗世流，纷争何时休？为我破名利，太虚任遨游。公主，很高兴你们能够冲破俗世枷锁。我将仿效战神将军，隐逸山林。后会有期。后会有期。